接盘棋将解释2023年的最新比赛——锦江杯双人赛第6轮，冠亚军对决提前上演了。咱们来欣赏一下，这盘棋呢是由谢静唐丹组合对战是蒋川陈希林组合。因为从目前来看，其他组合的分都比较低啊。现在唐丹、谢静是8分，那么陈希林、蒋川是7分，所以呢，他只有击败对方啊，才有可能逆袭夺冠。如果和棋的话，那就要看下一轮了。咱们看一下这盘棋是西安之路，对兵局走成。红方跳马，黑方也跳一个马。红方抢占了河口，黑方是车九进一，准备过来吃这个马。那红方是平炮啊，不给他抢河口，然后他平车啊，一计不成再来一计，从这边抢河口。这儿的话，红方得先飞个象啊，你抓我就过去。黑方的话走成平风马阵型，红方这边走的是横车，那黑方他也走个横车，红方跳马，黑方就上马跟他来个交换，这样红方这个棋啊，他积分啊领先对方，没有必要说是硬往里钻啊，容易被利用啊，就简单换掉算了。换掉以后，这儿红方是平炮。意思是出车就要盯住他，两边车牵住两边炮的话，将来抢卒啊就可以占优。那这儿的话，黑方要赶快脱壳才行啊，不给他利用，所以他先平车出来。这步棋很强硬啊，就是抓炮让你补士，把这个车隔断。将来你两个车没有联系啊，他再往里点。这儿红方牵住，就是不给他这个炮走开啊。比方说他过来打兵的计划，黑方他就先平炮，找机会这个炮就可以过来。红方呢抢先过去了，啊，你过来的话我先吃你一个再说。黑方到这儿先飞象啊，固守一下。红方你抢这个卒的话，人家抢你中兵啊，这个其实不便宜。他决定先点车啊，抢对方中卒，一旦打通了对方卒林线呀，就厉害了。所以谁先抢夺中路，谁就有利。黑方同样是金炮，他并没有平炮，贪吃个兵再打，可见这个兵贵神速呀，很重要。那这儿的话，这个棋啊，红方直接打的话，换掉也是一种选择。这儿他担心换完之后这个马不够灵活，所以他决定先出一步车，就引对方去打。因为你一旦一打，他一换，你一吃之后，他这个车可以过去吃卒压嘛。将来你这个马受攻的话呢，那是不利的，这个炮也会受到拖累啊。红方只需要再过一个兵就很厉害了，所以看着这个抢中路还不能急。黑方这个棋啊又点进来，到这儿是准备啊抢先吃兵压马。看样子双方啊这个焦点问题从中路啊变成了欺负马，眼看黑方有先手，红方该怎么办呢？他选择招法打吧，不打不行呀。吃完之后啊，这边吃掉，你欺负我的马，那我就抢你的卒。在红方看来，我把你卒抢掉啊，这边你压着我，虽然你主动啊，必要时候你过卒可以牵你，哪怕你换我也是接受啊。必要时候说不定啊，他就弃子啊，想谋和了。所以黑方这棋肯定是好啊，但是他不见得够赢。红方这步平车很重要，他先吃炮，对方看你怎么走。因为你要补右士的话，你这边这炮就不敢动了啊，所以他就补左士。这时候呢，他有可能卒往外平，所以红方还是要把它牵住啊，现在把它吃掉。黑方到这儿的话，进行了一个打掉，因为经过试探应手，对方他补左士不补右士啊，不上当。那双方到这儿肯定是要换啊，就是弱马换一个炮，应该说比较满意了。接下来退车就把这个卒拔掉，避免这个卒保住啊，现在车炮卒还是有顾忌。那么对方吃，这边的话也有象调，这儿红方车的位置低一点，黑方赶快就抢兵，红方车就点过河，就跟住你，你吃兵我吃卒，将来还多兵，你不吃我车炮双兵过去。黑方这个棋他进炮是希望走一个将军啊，铁门栓偷一下，红方就提前多象，黑方到这儿不吃也不行了。因为让他保住双兵的话，还是有输棋的风险。虽然想赢，但是也不能啊输，因为这样的话，如果你第一名拿不到，第二名再没了，那更亏大了。
所以他先坐二望一啊，有能力的话就杀，杀不了的话最后一轮再看啊。那么这儿的话，这个棋就加重炮。那现在红方出来啊，黑方一将想骗他，你进来就铁门栓啊。那这个棋红方写景知了个事啊，让对方梦断紫禁城。平炮的话，这个棋他进来了。那到这儿啊，他打了这个棋，红方肯定要吃啊，如果不吃的话，那就没有必要啊，节外生枝，还会有输棋的风险。双方交换掉之后呀，那唐丹和谢静啊，目前是9分，他的小分是22，蒋川和陈新林是8分，小分是24。那么最后一轮对阵是这样子的，如果说啊，正常唐丹和谢静和棋，而蒋川和陈新林能获胜的话，那有可能会逆袭。但是现在出现这么个情况，就是蒋川啊，他和陈新林的对手是郝玉超，郝玉超现在他这个是垫底的，所以的话就对手分太低了。那么现在恰恰相反啊，唐丹和谢晋的对手是孟晨，孟晨现在排在第三名呀，因为孟晨击败了赵欣欣呀，所以的话孟晨的小分啊就高，所以按对手分算的话，最后一轮啊，只要唐丹和谢晋啊不输棋，就是跟孟晨啊那一组下和的话，无论蒋川能否取胜，那结局啊都是唐丹谢晋夺冠。但是这个前提就是你必须不输才行。如果孟晨呀把谢晋这一组赢了，那就有悬念了。所以最后呀，唐丹和蒋川这一组啊，到底谁能夺冠啊？咱们就拭目以待吧。